今天呢，给大家开箱到的是一个龙骨啊，好多的花友比较喜欢养啊。这个呢，一般是产自于福建那边的比较多，然后呢，这个从网上淘的是在宿迁那边淘过来的。这个价格是多少？这个价格呢是29，价格一点都不便宜。价格一点都不便宜。有话说为什么这么贵？因为它长得呀不是那么的快。还有一个呢，你看着它像仙人掌，它并不是仙人掌科的，它是一个大戟科的哈，所以说大家一定要了解。然后呢，咱们先开一下，这个东西有刺儿的，大家开的时候也要小心一点啊。我其实不喜欢这种带刺儿的东西，很多的花友他就喜欢，因为带刺儿的东西他孩子不碰啊，猫不打，猫不抓呀，狗不咬啊，这上面都有刺儿，你看到没？所以说开的时候千万得悠着点，扎一下老疼了。它很多的刺儿上面，它有时候一扎进去，那个小刺儿就留在肉里了啊，那个感觉老难受了。你看，只要带这种白色汁液的东西啊，都有一定的。就直接给它插上了这一盆。然后呢，另外呢就是这一个了，同样的道理，同样的配方再来一遍。
有话说为什么用多精灵？因为多精灵便宜啊，它的预防效果也蛮好的呀。但这个东西千万不要食用啊，注意，弄完以后千万记得洗手。我个人建议大家呢，还是晾干一下，晾个2、3天再去扦插。好了，这个扦插就完成了。现在难的是这几棵的一个种植了。种的时候不用那么大盆，用个小盆也行。先发根嘛，先发了根再说。加土，加土之后种进去，打个洞，龙生龙，龙生凤生凤。老鼠的儿子会打洞。没别的事了，埋的时候不要太深。这个就简单，这个它能固定住，这个花友们他都能操作明白。差不多就是这种道理。这个先不浇水啊，这个种下去先不浇水，这个不用着急浇水啊，它耐旱能力很强的。这个上面给它弄点这个多精灵，伤口处。好，最难种的就是这么2棵了，这2棵最难种了。这个就比较难种了，看到没？它会倒是吧？它会倒，那对咱们来说一点问题都没有。直接怎么呢？上纯颗粒。你像种的时候，你直接纯颗粒也行啊，对吧？就用沙子的话没事，沙子的话埋深一点没事。那就怕他们能用什么？用那个泥土埋这么深，它不就嗝了吗？这就闷死在下边了。不建议大家用泥土哈，不建议大家用泥土。这东西发根还是蛮好发的。你看这东西其实蛮舒服的，蛮有手感的，正好在这个手指缝里边卡着的。但是大家操作的时候悠着点，别被扎了，扎一下可疼了这个东西。来，这个呢就直接上纯颗粒就好了，直接纯颗粒。不是哈，有一个缺点就是你用了纯颗粒，它这个缝大，它呼呼漏土，对吧？整点这个泥炭稍微的打个底，也是适当的能增强一下保水性，不对？稍微来一点，再装一点。哎，稍微来一下，就这样它不漏啊，你后期对吧？好，直接纯颗粒，可以用沙子啊，再给花友们再叨叨一下，可以用沙子，可以大家也用多肉土也可以的，就是尽量的维持一个排水和透气。还有一个我用纯颗粒，我的主要目的是为了增强它的透气性。好了，接下来咱们继续加火山岩。这样你埋深一点就没事了，这个东西对吧？我们后期小哥现在都会种花了是吧？树都能种了。其实这东西耳熏目染的对吧？来一盆，种的有点歪啊，再种下一盆。这个怕风刮。根据自己的情况来，我下面用到的这个呢质料呢，它的一个保水性就蛮好，我这垫了一层底，而我上面用到的这个质料，它就透气性就特别的好了。所以说大家得结合着来啊，结合排水和透气。大家用沙子就行，我说了好几遍了是吧？哎呀，这个东西好种，好种的很。用沙子它固定性好，你用那个纯泥炭种也不是不行，是可以，但是就像小辉说的那样，你得打个架，你得支着它去，你要不然了，你反正你遭罪。我就嫌麻烦，就这么事的，这几个就种完了。没开箱之前认为龙骨29蛮贵的，看到这么大29，觉得心里平衡多了。然后呢，咱们大大小小分了这么一堆出来，这个怎么倒了？这我不小心碰到的，大大小小的一堆啊。具体怎么养呢，也教给大家了。然后之后啊，就是刚种下去，避免一下强光的猛晒啊，还是那个道理，光照可以给，但是不要暴晒。别的没啥了。然后呢，就是浇水这个事了。这个2个火山岩的这个呢，浇遍水。带根的这3个浇一遍水，这3个扦插的呢，就先不浇水了，先让它缓个一段时间再说吧，不用着急了。觉得不着急，点个赞。要看其他的开箱呢，记得视频上留言。后期这个会给大家做一些嫁接比较好玩的事，然后这些扦插活的小的呢，就第一时间送给你们了。我是老花一，养花就等于学不设计，点个赞，来了。嗨，嘿嘿。